买这个别克双离合的啊，大概有2类人，一类人呢是买车的时候为了真香买的，还有一类人啊是买完车的时候它坏了啊，我这是双离合，我太难了。你是哪一类？它这个双离合啊是跑了11万，继承了双离合的问题，哗啦哗啦响，响得你闹心，响得你难受，响得你迷糊。这个棍儿上面有铁屑，看看这些碎渣渣，这么会大灰呢？怎么能？那个轴啊是插在这里的，这里边都干出这玩意儿来了。现在这个市面上的双离合啊，大致分为几种，一种是以美系、德系为主的液控干式双离合和这个液控湿式双离合，还有一种就是韩系为主的福特这几种常见的电控干式双离合，就不管哪种吧，它都得坏。刚才看着毛茬那个飞轮，这里头弹珠磨掉的，圆的给磨成扁的了，扁的给磨成碎的了。一开始声音小的时候啊，应该就是这个导向轴承里边的这个珠粒啊出现了响声，后期严重了啊，就是珠粒把这个轴啊给卡住了，异响严重，发动机感觉要熄火一样。把变速箱呢全部拆开了，目的是什么呢？要把这根轴换掉啊，这个轴啊是插在这个飞轮里边的，轴承不碎了吗？磨毛掉了，这是新轴。导向轴承里边这个弹珠啊也全部没有了，要把这个轴承啊也给它换一个，这样的话就紧配合了。密封杠杠的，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